据说宰相府千金可漂亮了。是啊，哎，不过可惜了，要嫁给那个吃人肉喝人血的前辈将军。爹，奴婢愿意替小姐嫁入将军府，杀了顾少昊。今晚哪怕玉石俱焚，我也要替父报仇。将军若是把这杯酒喝了，就算你成了。你如此嗜血残暴，杀你千遍万遍都不足为惜。他既然费尽心思地假扮成虚情情下来，那便让他杀好。杀人了！我可以证明他根本不是虚情情。你不要被他给骗了。是真是假，我自有定夺。这都是你自找的。早些乖乖离开将军府，也不会受这么多苦了。他只有待在我身边，我才能更好地保护他。杀死他，难道不是我一直想做的事情？我到底在干什么？你为何冒这么大的风险来救我？只是为了你，我甘愿这么做。我们会不会有一天，也可以过着平常夫妻的生活？在虚假的皮囊下活久了，便会失去本性。我们与平常夫妻相隔山海，我根本不是什么虚情情，我是虚影。